拉宽了车头的视觉效果，正面看确实挺像一台大车的。那亚洲狮比卡罗拉拉长了10厘米，两个车的侧面很像。那亚洲狮耍了个小聪明，用了18寸的大轮毂，这还是跟高配亚洲龙很像的多辐式造型，视觉高级感不就来了吗？那车尾呢也是参考了亚洲龙的设计，像贯穿式尾灯以及上面有偶尔的英文标识。仔细看，右上角还有2.0，A 级车里面真的算上是大排量了。那整个外观而言，亚洲狮确实比普通的 A 级车更大更豪华，但是跟 B 级车比嘛，实际尺寸和大车感还是有一定距离的。我们再去看看它内饰吧。一坐进车内，依旧是丰田家族式的设计，但亚洲狮内饰看起来是不是明显比主流 A 级车更加豪华？像这台顶配版本采用的是主色流线和多色拼接的内饰，仪表台软性材质的面料覆盖面积很多，而且12.3英寸的液晶仪表盘，那9英寸的中控屏呢，可以使用谷歌音乐、喜马拉雅 FM 这种第三方 APP， 但是最低配车型上没有倒车影像哦。可是它有 CarPlay 以及百度 CarLife 功能，而其他配置的车型却反过来，有大车影像却没有 CarPlay 和 CarLife， 这一点我真的想不明白。那安全配置也是丰田 TNGA 新车一贯的优势，亚洲狮全系的气囊数量以及主动安全配置一视同仁，最低配也有副驾坐垫气囊、主动刹车以及车道保持辅助的配置。乘坐感受方面呢，也对亚洲狮的座椅是真皮加上3毛边材质，面料摸上去挺柔软的，有那种陷入感，而且主副驾都有电动调节和加热功能。那我们再去看看后排能不能跟 B 级车比吧。2.75米的轴距，比卡罗拉多了50毫米。说实话不算多，那横向宽度相比卡罗拉来说也没有加宽，对亚洲狮整个后排的空间确实比卡罗拉还有多数 A 级车是要宽一些，但是跟 B 级车比好像会略显逊色哦。那在内饰观感、空间大小上，亚洲狮依旧是介于 A 级车和 B 级车之间的水平，但是亚洲狮2.0升4气发动机也是一个大卖点。那么动态表现是不是能够赶超 B 级车呢？我还是有点小期待，来去开一下。开起来就是我一脚油门踩下去就能感觉到动力很充沛，车子跑起来非常轻盈，它动力输出是非常线性的，171匹的马力不会在某个瞬间全部释放给你，而是你油门踩得越深，动力就越强。可以简单理解为油门非常跟脚，车子很听话，它的加速力道跟心理预期是保持一致的。那2.0在 B 级车里面属于入门级的排量，比如说亚洲龙，它入门版就是2.0的排量，但是在 A 级车里面真的算得上是加了双引号的大排量了。加上亚洲狮它的尺寸和重量都更小，它的加速推背感肯定比同排量 B 级车要更强的。那丰田的 CVT 变速箱呢，也是一个加分项，能够在日常行驶时平顺性很好，又是一把省油的好手。匀速巡航时能把转速压得很低，在踩油门时又能迅速切换到较大的传动比，配上2.0自吸的发动机，动力真的是说来就来。但是必须要承认，亚洲狮的行驶质感是不如 B 级车的，也不是说它底盘调教的不行，而是在过一些特洼起伏的时候，悬挂多余的弹跳还是不少的，整个底盘就不如 B 级车高级。而且在高速行驶时，车身的稳定性以及它的隔音静谧性也没有跟绝大多数 A 级车拉开差距。看到这可能会有人说它是用了18寸大轮毂还有很高的轮胎导致的，但我个人还是觉得区别是在于底盘比赛的级别。亚洲狮终归是 A 级车平台所打造的产物，它的硬件以及投入是不及 B 级车的，那在行驶质感上肯定不如 B 级车高级。二者之间自然就有了无法逾越的鸿沟。一台配置再低、价格再便宜的 B 级车，开起来也会比一台满配置贵价的 A 级车
上是可以媲美同价位 B 级车的，那动力感受上也比同排量 B 级车甚至是有所超越。不过在视觉观感以及空间表现还有行驶品质上，它离 B 级车呢还有一定距离哦。但如果以 A 级车的标准去评判它的话，那么亚洲狮综合表现可以说很拔尖。我个人建议入手14.28万的劲驱版，它和这一台顶配有着相同的安全配置以及动力表现，还有原厂自带的 CarPlay 还有 CarPlay。宣示的倒车影像嘛，我们后期可以自行安装，不难的。关键是低配的价格才去到了